back, y'all. Check out, man. Bring it back, y'all. Back, y'all.怪不怨有谁，只等待牡丹开成灿烂的天，让传奇永远被人看见，让红尘世人能够感动，能够深深了解爱是什么。爱并不是接近以后就点，喜欢以后就追，腻了以后就飞，就让这专用串是为你重演，就让我爱你爱得很深很远很苦恋。驾春水往乱，夏花俗妆灿，谁闻秋颤，谁知冬来啊，冷秋千上生死犹在，剪不断思念里还乱，坚韧等待再去厚爱，梦美丽酿黄昏归来，岁月最灿发白，就叫我白了就给了失去的真爱。在那边落花似雪纷纷绵绵，谁人念，在右边风吹深夜生生死死，谁人念，千年的等待滋味纷纷，处处两人缘，牡丹亭上我眷恋，日日年何时出现，在现实生活还是只能在梦里面。牡丹亭描述的浪漫不可思议，而其实对我们这种新兴人类，尤其是对我们生活太忙乱，没有时间吃饭，上网断人清翻，科技发达还有效率，而生活的节奏比明朝的快速一万倍，怎样都能够满足小朋友，哪有时间坐在那里看牡丹亭，踏上九个小时上的所有观众老了，坐火车地铁飞机高速公路无道，只求聪明的人知道时间就是钱，要把握失控之前要喘一口气，超前组让我上了学习，这么梦幻没人比你浪漫，思维内的笼统只能收散，我的世界一切越来越方便，但奇怪还是没有办法找到种爱，我不要跟你赛跑，因为我知道生命是个礼物，不想这辈子没有爱，二马不停蹄，好想掉进那故事里，步骤慢点，气氛神秘，刘梦美的美梦里，汤大师带我们回去充满爱的牡丹亭。